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变频空调器的工作过程。这是变频空调器的制冷工作原理图。在图中我们可以看到，这是空调器的室内机部分，这边是空调器的室外机部分。当空调器工作的时候，电源为室内机和室外机的控制电路供电，微处理器复位处于等待状态，由室内机的管温传感器和室温传感器检测当前室内温度。当我们通过遥控器向空调器室内机发出工作指令之后，室内机的控制电路会接收到制冷指令信号，也就是发送的遥控信号，并根据收到的室内温度自行调整制冷量的要求，向室内风扇电机，我们看，向室内风扇电机、导风板电机以及室外的控制电路传输控制信号。室外机控制电路中的微处理器接收到室内机传输的制冷指令信号后，向变频电路传输频率较高的驱动信号，送入变频驱动电路中。变频电路内部的功率模块对驱动信号进行功率放大，并驱动变频压缩机工作。变频压缩机运转后，制冷剂在压缩机中被压缩，将原本低温低压的制冷剂气体压缩成高温高压的过热蒸汽后，由压缩机排气管排出。压缩机排出的制冷剂经四通阀换向后，我们看这里，压缩机压缩的高温高压的过热蒸汽经过四通阀换向，制冷剂流入室外机的冷凝器。高温高压的过热蒸汽在冷凝器中进行冷却，通过风扇的冷却散热作用，过热的制冷剂就会由气态变为液态，液态的制冷剂再经过这里，经过干燥过滤器以及毛细管的节流降压，将低温低压的制冷剂液体由液体管，也就是在空调器室外机上看到的那根细管，送入空调器的室内机。制冷剂液体在室内机的蒸发器中吸热气化，周围的空气温度下降，冷风即被灌流风扇吹入室内。气化后的制冷剂气体再经气体管，也就是相对较粗的那根管子，送回室外机，再经四通阀使气态制冷剂经存储器吸回到变频压缩机中，再次被
压缩成高温高压的过热蒸汽，维持制冷的循环。当变频空调器工作一定时间后，室温接近设定的温度时，室内机控制电路为室外机控制电路传输减小压缩机转速的运转指令信号。此时，室外机控制电路将降低输出的信号频率，从而使压缩机的转速降低。变频压缩机保持低速运转，使室内温度维持在设定值，只有缓慢的变化。这就是整个变频空调器制冷的工作过程。当变频空调器执行制热工作时，我们看室内机控制电路接收到制热控制指令，变频压缩机工作，这里四通阀换向，变频压缩机压缩的高温高压过热蒸汽经四通阀直接送入空调器室内的蒸发器。此时，变频空调器室内的蒸发器就起冷凝的作用。高温高压的过热蒸汽在室内蒸发器中进行冷却，由风扇将热量吹入室内，实现制热的工作。然后过热的蒸汽经室内蒸发器后变为液态，液态的制冷剂再经过干燥过滤器和毛细管送入室外机的冷凝器。此时，室外机的冷凝器就是起蒸发器的作用。制冷剂液体在室外机的冷凝器中吸热气化，气化后的制冷剂气体再经四通阀送入压缩机的存储器，然后再经变频压缩机，如此往复，实现制热的工作过程。下面我们以典型分体壁挂式变频空调器为例，介绍一下空调器的结构组成。这是空调器的室外机，这是室内机。在室内机的底部，这里，这是变频空调器的名牌标识，它标记了变频器的型号以及相关参数。在室内机的中央位置，这是显示面板，这个黑色的是遥控接收器。好，接下来我们具体看一下室内机的结构组成。将室内机搬起，在室内机的顶部，这里这是进风口处，我们看空气由这里进入，下方这是出风口处，这是进气扇板，将扇板掀起，
里面是空气过滤网，它安装在进气扇板与蒸发器之间，主要起清洁和滤尘的作用。我们看左右各有一块空气过滤网，我们将进气扇板卸下，然后将空气过滤网取出。空气过滤网可以有效地阻止灰尘和污物的进入。我们看，空气过滤网如果粘连的灰尘或污物过多，就会造成空调器性能的下降，严重时还会造成空调器运转不正常。好，接下来我们开始拆卸空调器室内机的外壳。在导风板处这里和另外一侧有固定螺钉，用螺丝刀将固定螺钉拧下。固定螺钉拧下后要妥善放置好。接下来拆卸另外一侧的固定螺钉。导风板处的固定螺钉拆卸完毕，通常空调器的外盖还不能卸下，在空调器室内机的顶部还会有按扣装置。我们将空调器调转过来看一下，看在空调器顶部这里中央的位置还有另外一侧分别有3个卡扣将外壳锁紧，因此我们需要将卡扣从卡槽中掰出。对，小心将按扣掰开，这样就可以将空调器室内机的外壳卸下了。外壳卸下后，需要注意的是，在室内机中还有一些缓冲部件起到减震的作用，在拆卸时要把它妥善保管好。下面我们具体来看一下空调器室内机的结构组成。这是蒸发器，它是空调器室内机中非常重要的热交换部件。在蒸发器的表面，这是室温传感器的感应头，它安装在进风口的前侧，用于检测房间内的温度。管温传感器的感应头通常安装在蒸发器的管路里，由一个卡子固定在铜管中。我们看，这就是管温传感器的感应头。为了良好的感应温度，感应头处都涂有导热硅脂。我们看，这就是管温传感器的实物外形。正常工作时，它就插在蒸发器的管道中，用于检测蒸发器管道内的温度。插回原位。我们看，这是空调器室内机的接线盒，在接线盒上，各接线柱都用文字、图案和颜色进行了标识。空调器室内机、室外机以及控制电路的供电都是通过接线盒来提供的。好，接下来我们看，在蒸发器的下方
这里也就是靠近导风板的位置，这是显示面板。这个黑色的装置就是遥控接收器，这里有显示指示灯，显示空调器的工作状态。我们将空调器转过来，在显示面板的下方是导风板。导风板主要是由垂直导风板和水平导风板组成，位于外侧的这是垂直导风板，水平导风板位于出风口的内侧，这是水平导风板。导风板用以控制空调器室内机出风的方向和角度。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空调器室内机的电路部分。空调器室内机的电路板位于蒸发器的侧面，也就是接线盒的上方。在电路板上有保护护盖，它由固定螺丝固定，用螺丝刀将固定螺钉卸下，固定螺钉卸下后就可以拿掉保护护盖。这时我们就可以看到空调器室内机的电路板和接线盒。看，这里有一根较粗的线缆，这根线缆通过接线盒直接穿过空调器室内机，与空调器室外机的接线盒相连。我们看线缆的另一端同样有4根引线连接到室外机的接线盒上。下面我们将接线盒旁边的固定螺钉卸下，用螺丝刀将固定螺钉拧下。注意，卸下的固定螺钉要妥善放置好。继续拆卸另一侧的固定螺钉。固定螺钉卸下后，接线盒就可以与室内机分离。下面我们开始拆卸接线盒的引线。这是地线，我们将地线接线柱上的螺钉拧下，就可以将地线与接线盒分开。分开后，我们要将固定螺钉拧回到接线柱上，以免固定螺钉丢失。继续拆卸其他连接引线。这是与室外机连接的线缆，将固定螺钉松开，即可将线缆的接头拔出。这是电源的地线。拆卸时，我们可以注意到，地线是套接在接线柱上，而其他的引线都是采用插接的方式，因此地线必须将固定螺钉全部拧下后，方可将地线的插接端子从接线柱上取下。取下后，将固定螺钉拧回。下边这是
室外机的接地端，同样将固定螺钉拧下。这时我们发现这根接地线的接头有破损的迹象，要注意更换，否则地线插接不良会造成漏电的情况。继续将其他的连接端子从接线盒上卸下，这样接线盒就可以与连接引线分离，取下电路板上的护盖板。看，这就是空调器室内机的主控电路板，这是空调器室内机的应急开关，这是变压器。变压器也是通过固定螺钉固定在空调器室内机中。拆卸时，我们可以首先将变压器固定螺钉松开。变压器的固定螺钉在这里。将固定螺钉卸下，就可以将变压器取出。这样，室内机的主控电路板就可以抽出来了。在拔出室内机主控电路板时，一定要小心，因为主控电路板上有许多连接引线，我们需要将这些连接引线一一拔除。我们仔细看一下这根引线，红色插头的引线，它是空调器室温传感器的连接引线。我们看，感温头安装在蒸发器的表面，另外一端通过连接端子接到主控电路板上。拆卸时，我们可以将感温头从蒸发器中卸下，将线抽出捋好。在它的旁边，这是管温传感器的连接引线。我们顺连接引线看一下，它连接到管温传感器的感温头处。将插头从电路板中拔出，拔出时这里有一个卡扣，按住卡扣向上，就可以将插头拔下。拔下后将连接引线捋好。在管温传感器接线端子的下方，我们看这个3个端子的引线是室内风速检测的连接端子，它有3根引线，同样采用插接的方式插在主控电路板上，将它拔掉，将线捋好。接下来，这是导风板电机的连接引线，它直接连接到导风板电机上，将连接线端子拔开。下面这是显示面板的连接引线，我们看它直接连接到显示面板上，将插接端子拔下。
旁边这个3根引线的连接端子，这是室内风扇电机的供电端，将其拔下。好，接下来我们看在主控电路板的另一侧，这里有2根引线，分别是火线和零线，它们在连接端子的外侧都有绝缘保护套保护。插拔时我们可以看一下，首先将绝缘保护套撸起，撸起之后可以看到它的插接形式。插接时我们需要借助尖嘴钳子夹住锁紧的装置，然后用力向上，即可将端子拔出。同样方法，将另一根引线的连接端子拔下，这样室内机的主控电路板就拆卸下来了。我们看，这就是变频空调器室内机的主控电路板，它也是整个变频空调器室内机的控制核心。下面我们介绍一下4通阀的检测与代换方法。这是4通阀，这是电磁线圈。对于4通阀的检测，我们主要检测电磁线圈即可。这是电磁线圈的引线，检测时将万用表的2个表笔分别搭接在电磁线圈引线的端口，即可检测电磁线圈扰阻的阻值。下面我们将万用表调整至2×100欧姆档，调整好后对万用表进行调龄校正，将万用表的2个表笔对接，观察表盘上指针，调整调龄旋钮，使万用表指针指在0位。调整好后，将万用表的2个表笔分别接在电磁线圈的2个引线接头处。接好后，观察万用表的读数。这时我们可以看到，当前电磁线圈扰阻间的阻值约为1250欧姆左右，这表明这个电磁线圈是正常的。如果检测的结果趋于无穷大，则说明电磁线圈有断路的故障；如果检测的结果趋于0，则说明导向阀的电磁线圈有短路的故障。一旦电磁线圈出现故障，我们就需要将电磁线圈卸下，更换新的电磁线圈。我们看，在电磁线圈的侧面有一个固定螺母，使用扳手将
固定螺母卸下，逆时针转动扳手，即可将螺母卸下。卸下后，即可将电磁线圈取出，然后连同连接引线一起从空调器中拿下，根据电磁线圈的型号更换新的电磁线圈，然后将新的电磁线圈重新安装在四通阀上，装好后拧上固定螺母，对于电磁线圈的更换一定要注意，不同的空调器、不同的型号所使用的电磁线圈也不相同，在更换时要根据电磁线圈表面的标识信息，选择规格一致的电磁线圈进行更换。好，固定螺母安装到位后，用扳手将固定螺母重新拧紧，这样电磁线圈就更换完成了。下面我们介绍一下空调器、电容器及压缩机组件的检测方法。我们首先看一下，这是空调器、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器，旁边的这个是风扇电机的启动电容器，下面是压缩机组件。我们看空调器、压缩机的温度保护继电器和接线柱都位于压缩机的顶端。下面我们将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器拆下，拧下启动电容器上的固定螺钉，即可将电容器取出，然后将电容器上的连接引线拔掉。好，电容器就拆卸下来了。接下来继续拆卸风扇电机的启动电容器，同样它也是由一个固定螺钉进行固定，拧下固定螺钉，即可将风扇电机的启动电容器卸下。如果引线与接线端子插接过紧，我们可以使用尖嘴钳辅助拆卸，用尖嘴钳夹住接线端子，引线向外拉，拉拽时一定要小心，避免将线拉断，同时要注意意外伤害。好，风扇电机的启动电容器就拆卸下来了。接下来我们将安装启动电容器的挡板从空调器的室外机中拆卸下来，它也是由一个固定螺钉固定。卸下固定螺钉，即可将挡板取下。这时我们就可以看到空调器的压缩机，在压缩机的顶端有一个塑料保护罩。我们看，在保护罩上有一个固定螺母，用扳手将固定螺母拧下。由于空间较为狭窄，我们可以使用尖嘴钳将固定螺母拧松。好，
然后使用扳手将螺母拧下。好，固定螺母拧下之后，就可以取下塑料保护罩。这就是压缩机的温度保护继电器，这是压缩机的接线端子，在保护罩上有接线端子的标识。压缩机上的温度保护继电器也称热保护继电器，它主要的作用是用于检测空调器压缩机的温度。当空调器压缩机温度过高时，热保护继电器便会自动断开，压缩机便停止工作，从而起到保护的作用。下面我们再来具体了解一下压缩机接线柱的标识。对应压缩机外保护壳上的标识，我们可以看出蓝色引线连接的接线柱是运行端，另外一侧红色的引线柱为公共端，黄色的为启动端。下面我们用尖嘴钳将接线柱上的连接引线拔掉。通常识别压缩机公共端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它与热保护继电器引线直接连接。好，我们用尖嘴钳将连接引线全部拔除，这时我们就可以使用万用表对压缩机3个接线柱的阻值进行测量，从而判别压缩机是否良好。在检测的时候，用万用表2个表笔分别检测2个引线柱之间的阻值。通常在正常情况下，用万用表检测压缩机公共端和启动端的阻值与公共端和运行端的阻值，这2个阻值之和应该等于启动端和运行端之间的阻值，这表明压缩机是正常的。下面我们就具体来检测一下。首先我们检测一下公共端与启动端的阻值，可以看到大约是4欧姆左右。好，接下来检测公共端和运行端的阻值，看 1.5 欧姆左右。好，检测启动端和运行端的阻值，此时可以测得约为 5.5 欧姆，这说明这个压缩机是正常的。好，接下来我们检测一下热保护继电器。对于压缩机热保护继电器的检测，也可以通过检测其阻值的方法，将万用表的2个表笔分别接热保护继电器2个引线端子，在正常情况下测得的阻值应为0欧姆，
这表明热保护继电器是正常的。好，接下来我们继续检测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器。检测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器，在正常情况下应有较为明显的充放电过程。好，下面我们具体来看一下检测的情况。检测启动电容器主要使用万用表的电阻档，测量其阻值。首先，我们调整一下万用表的量程，将量程调整到呈 10K 档，调零校正。好，然后用万用表表笔接电容器两端，正常情况下应有充放电的过程，也就是说，万用表的指针向右摆动后，又逐渐向左摆动，然后停止在一个固定的位置。有这种充放电的过程，说明电容器性能良好。接下来我们再来检测一下风扇电机的启动电容器，同样可以用测量阻值的方法看电容器的充放电过程。如果万用表的指针无明显摆动或阻值很小，则说明电容器损坏。